Go go go！ 我们行程很赶，一直 hurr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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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urry， 上厕所都是要用跑的，赶快赶快，走吧！唱歌来模仿了，真是。满空的星星，所以他发现我们这群华人来到威尼斯的时候，热烈的欢迎我们。欢迎来到威尼斯。Yeah, go! You've never been to the forest before? No， 好开心啊！全队里的人说是跟彪哥闹起来了，我是留还是走？我觉得我做的决定是对的。你好，早上好。昨天晚上下雨，你听到吗？不知道。哎呀，那你睡得比我好。那我睡得从一开始下小雨，就天了吧，天了吧，哎呦我天！穿一鞋，简单，但脑上好吃一点嘛。先把冰子拿起来。哇，好香哦！早餐好香哦。你都饿了吗？没有饿。面条。数不数啊？啊，数了吧？来，我拿。今天是出发后的第4天，队员们都休息得很好，车队整装待发，准备离开安大略省，开往曼尼托巴省的首府温尼伯。好的，我们开了2000多公里，总共4天，终于来到安大略省跟曼尼托巴省的交汇处。车队开了4天，超过2000多公里，才到了安大略省和曼尼托巴省的交界处。安大略省可真大呀！昨天扎营的比较早，所以开的路程不多，今天就要补回来。暂停一下购买煤气罐后，车队要马不停蹄的一路狂奔。好了，我们已经来到曼尼托巴省了，然后我们接下来去威尼皮，就是采买东西，因为我们物资又要开始补充了。我们行程非常非常的赶，等于上厕所都是要用跑的，啊，赶快赶快出发，是很赶，对，所以我们现在要赶快赶着，又继续去采买物资了。Go go go！ 漫长的旅程，有张琳就不会寂寞哟。这样准备很行，这种在车上啊，唱歌来模仿了，是很行的。而且天日显得很冷静，他好无奈啊，这两个人怎么了？
我们现在已经开了400多公里了，但是我们今天目标是要开800多公里。可是每一台车你知道都是需要适时的加油，不然是跑不下去的。所以我们现在集体都在加油，有没有看很多车？都是我们车队的人。哎，不要过，我们不是要去吃冰淇淋吗？啊，冰淇淋过了对不对？没有过，还没到。吃冰淇淋，听说是很有名的冰淇淋。我现在就很想要来一支冰淇淋。看我左边这边很特别，这个加油站居然有船。其实每一个家庭就是在加拿大这边好像都还蛮流行有一艘小游艇的，然后他们假日就可以这样拖去那个湖边啊，或海边啊，或者哪里啊去游玩。这个为什么会掉下来？现在大家都赶快把东西整理一下，然后赶快加油，因为你知道我们行程很赶，一直 hurry up。今天就是一整天的在车上，所以今天的故事就是在车上的故事。我们刚才车上就是因为大家都快睡着了，所以我们就玩猜歌名的游戏。抢答对的人呢，可以获得与我亲密接触的机会。在车上要制造一些小乐趣，其实还蛮重要，就会让大家不会睡着。然后如果真的累的话，就要赶快换人，因为安全驾驶还是非常重要的哦。好的，因为你看我们有8辆车，所以我们连结账都需要一点时间，所以我们一停下来就是半个小时起跳，然后就会开始又要赶路了，就是这样的循环，没错。我们等一下要到 Winnipeg 去采买东西，要去 Costco 吃午餐，耶！下雨天了怎么办？我好想你。不敢打给你，找不到原因。为什么失眠的声音变得好熟悉？沉默的场景，做你的代替，陪我的雨停。怎样的雨，怎样的夜，怎样的我能让你更想念？雨要多大，天要多黑，才能够有你的季节？其实没有我，你翻过整个世界，越接近还能懂你。好的，大家有没有听到外面有那个哒哒哒哒哒哒哒的声音？就是因为外面在下暴雨。超大声的，所以打得好痛哦，玻璃感觉很痛。我们要去 Winnipeg 是这样念吗？Winnipeg 的路上的时候呢，我们看到了一只小黑熊在路边，然后它是这样，就是手跟脚就是这个，然后我们想说我们要不要回去救它？有谁和我一样等不到他的水？希望下次还有机会可以看到熊，但是不是大只的哦。大只我还是会怕的。昨天我们昨天露营的时候，我们要睡，然后我原本帐篷就睡在外面，然后彪哥出来跟我说这里有熊，我把枪放在旁边，我立刻把帐篷移到里面。看了《Love Stars》，突然想到了某一天的心情，就是在我们在曼尼陀林岛的时候，听说晚上我们在搭帐篷的地方，晚上看得到很多满空的星星，满天星星的那种感觉。但是我睡着了，所以这首歌好适合我，就叫《Love Stars》。
just the reason. 不要有悲伤的情绪好吗？大家是这种开心的。我等下去 Costco 吃好吃的了。 Searching for meaning. Are we all lost stars? Try to light up the dark. 是不是很好听的歌 ？Love Star。我就是由于工作的需要哈，我就派的去给我们的小明星张琳开车啊，但是当时是非常紧张，第一次有明星坐在我的旁边啊，又打又闹的在说笑话。其实我不知道当时在拍摄着直播啊，我以为是工作需要，我是特别紧张，我是在旁边开着车，我尽量保持着合适的车速，让他们有更好的一个拍摄环境。在一马平川的草原省曼尼托巴的公路上，突如其来的暴风雨在大家心头铺上阴影。今天要把前几天拖下的路程补回来，要开至少800多公里。除了张琳的歌声，车队其他队员似乎有些安静。Take this sinking ball and pour it home. We still got time. 哇，左边有就是小火车吗？哎，好像没有吃午餐，是不是要补充一点物资？不好意思，我们车上都没有。但是如果可以吃到一点牛排的话，哦，此生无憾的感觉。我好夸张。在暴雨中一路行进，车队终于到达了曼尼托巴省的首府温尼伯。慕名而来的当地越野爱好者已经等候多时了，给大家一个温暖的惊喜呢。来到威尼皮的时候，热烈的欢迎我们。欢迎来到温尼伯。You've never been to the forest before? No， 好开心啊！全队里的人说是跟彪哥闹起来了，我是留还是走？我觉得我做的决定是对的。我们要跟法，就是说保持我们的队形。我们下一个路口左转，一会儿呢转过去以后，然后他带路。阳光，好。这个你的朋友可能。嗨，你好。欢迎来到温尼伯。谢谢。这是6寸的吗？3.5寸。啊？3.5寸，就是它可以做你任何的图案在里面。座椅哪买的？可以跑过来，是带我们转一圈是吗？看你们很少有中国人自驾走这个，是吧？你是咋知道我们消息的？我也忘了，差不多1年多之前就知道了吧？哦，这好久之前，就你们改时间之前就知道这个消息。你今天是怎么知道刚好又能碰上我们呢？我一直在联系那个 Tom 还是Tom， 对，我一直在联系他，然后看他我们队长什么时候能过来。Okay, well, drive safe, guys. Thanks. Yeah. 好的，我们现在已经在 Winnie Peak 的外面，也就是 Costco 外面。然后 Winnie Peak 呢，里面只有1万多华人，所以他发现我们这群华人来到 Winnie Peak 的时候，热烈的欢迎我们。就是在 Winnie Peak 的华人也都是越野圈的爱好者，这是他们的车，噔噔，是不是很霸气的感觉？所以等一下呢，就是他们呢要带我们一起走捷径，一起到红河谷，耶 ，Go！就在2省之间，也就是说在那地方就可以照相啊。他不让他定的营地是这地方，我们离营地还有300里。对，还有300多公里。4为5。来，靠拢一点，靠拢一点，靠拢一点。走啊！多贵啊！
帅哥。我们是要坐车去吃冰淇淋，好开心啊！要我后面。没照你吗？我们自拍呢。你们帮我们拍拍。我今天 Further that way? Actually, we have no idea. No, you've never been to the Forks before? No. Okay. Over there, we've got Canada Summer Games Festival, music and fireworks. Over there is the buskers. He's gonna do a magic trick and juggling trick over there. Over here, we've got the Forks Marketplace. Over here is the Johnson Terminal. They both got markets and sort of food and restaurants and stuff like that. So check it out. There's lots of different things going on. If you need any help, just give me a shout. Okay, thank you. You're welcome. Thank you. Thank you. OK， 我现在在 Winnipeg 一个非常繁华的地方。这边呢有很多很有特色的餐厅，然后在我左手边有人在表演特技 ，Oh my god！ 他在接剑。Yeah！ 这边算是一个还蛮热闹的地方，在 Winnipeg 这里。哦，好大只的狗！Yeah！Hello， 好舒服哦。啊，我们看前面有湖，然后又有船可以坐，哎，旁边一定有人都在开始喝了，你看。Cheers！ 我也是想要加入他们的。然后呢，这边居然可以搭船呢，你看那边。然后深呼吸，你就觉得好幸福。而且重点是我现在深呼吸还一直闻到食物的味道。我看到了鸭子，我是觉得很想模仿鸭子。这里就是一个公园叫 The Forks， 然后它是一个民族的纪念公园。然后这里有很多的乌龟，就也可以叫乌龟岛。为什么我要这样？我现在在一个设计非常特别的一个广场，而这里设计真的很特别，它很像以前古代的一种兵器，打战或是吹的一种乐器。9、10、11、12、13、14、15，超过12星座。可是它这边有介绍一些星座的概念，你看它每一个都有一个。几颗星星连成，比方自己有狮子座，所以这是狮子座的星象。然后这就是麋鹿，我终于看到麋鹿了，但是我希望我可以看到本人。身旁的这个呢，就是红河跟绿河交汇处，一条呢是比较浑浊，一条是比较清澈的。然后在这个交界处汇合，所以不管是土著或是殖民统治者。在这边都是一个非常著名的地标，就是红河跟绿河的交汇处。好，我现在在Winnipeg非常有名的一个冰淇淋店，噔噔。听说这边非常有名，你看外面都很多在吃冰淇淋的朋友们，我已经迫不及待了。你也知道这种天气好适合吃冰淇淋哦。等下吃完冰之后再跟大家分享哦。这里有很多口味，它有看一下有什么口味，桑代就是圣代，对。然后我们买了20个冰淇淋，现在正在做。谢谢，有了。我可以吃2个，甜而不腻，非常的浓稠。确实不错。吃了之后心情好好哦，耶！离开温尼伯，车队继续奔驰在草原上的国道上。车窗外再美丽的风景，再绚丽的晚霞，都遮不住一个已经酝酿的越来越大的风暴。因为昨天晚上，其中一个队医在营地帐篷为疲劳的司机斟酒的事情被彪哥知道了，结果引发出了出发以来最严重的一次危机。
整个团队几乎完全解散。车队来到大宝今晚为大家定好的营地，名字叫 Turtle Crossing， 乌龟爬过营地。安营扎寨，吃完晚饭后，彪哥召集大家开会。彪哥宣布针灸的队医要调去后勤。这是有害的。我说你们呢不能去硬和他去扎针灸，因为你们不懂。他是专业人员，他懂这个，必须要在有消毒的范围之内。在帐篷里边是不行，帐篷里面没有消毒，它有湿气。还有呢，就是要有应急措施的地方，在野外露营的地方没有应急措施。我觉得他这样子只是在履行着一个他作为队医的一个责任。司机开车疲劳了，然后呢，他呢就去帮人扎针灸，这样。跟他们说完以后，我才去开会。去开会呢，就跟宣布说你这违规了，你这个就不要做队医了。他一开始其实是只是说不要做队医了，安排其他工作，没有提很多的东西，没有说也没有要赶他走。然后呢，他就开始这个狡辩说我是有牌的，我这个是正常行医，就直接又升级，说我打电话通知你，我打电话跟你说的时候你同意了，这个是踩到了 Tom 的痛脚，所以 Tom 就着急了。当然我有跟讲，我说我觉得你要跟彪哥道歉，因为你刚刚跟彪哥讲话口气没有很好。所以我觉得是因为这样，彪哥有点不开心，所以他2个月讲，就是那个口气越来越差。我说，如果你真是好好讲话的话，可能这件事情还不会这么严重。在这种情况下呢，那个陈大哥就站出来喝了点酒，就说给个面子，说不要让他走。我当时呢就跟陈大哥讲，我说不是不给面子，我说这是两码事，是坚决要走。到最后呢，他呢就说，那你走，他走，到时候我也走。我说可以，给他警告就行了。如果把他赶走的话，有点太极端。那时候我会觉得彪哥会不会太过分？我就直接跟彪哥说，我说他的确有做错事情的地方，但是如果要离开的话，是不是有点太严重？1点钟左右，我先接到了这个彪哥的电话，他跟我说这个需要给买机票让他回去，也是一直折腾到晚上4、5点钟，陆续的有人在给我打电话，说是。就是说当天晚上团队发生了吵架，有几个年轻队员就说这件事情呢，说是完全感觉是彪哥的问题，他们希望这个留下，说就让我找彪哥好好说说去。Tom 就是彻底，我感觉失去理智了，不行，油盐不进，任何人说任何话不行，必须走。我爸这人就有时候做事比较绝嘛，当天晚上闹得可能特别凶，大家都走不下去了，而且很多年轻人告诉我说是全队里的人说是跟彪哥闹起来了。当时呢，他们要怂恿我离队的时候呢，其实呢，我也是心里面在打鼓的，也不知道，当时我的想法是50-50，我不知道我是该走好还是该留好。大家做了那么多努力去想要做一件事情，结果在第3天、第4天的时候，因为这么小的事情，就可以说解散。几个年轻的像里奥他们几个。我打电话让我千万不要买机票，4、5点钟，彪哥说那这个事你先放着，我明天早上直接送他机场就行了。我也没怎么多想，就一直等到第2天早上，结果他最后走了。我怕彪哥他那么硬就会踢人走，那么万一哪一天他要把我给踢走了，那就很难看。那时候这个跟小吕都说，姐姐跟就 Leo 他们要离开的话，他们也就跟着走了，说这个团队就没有什么意思了。我整晚没有睡过觉，我心里我一直在那里50-50，就像抛硬币在打鼓一样。我在想我是留还是走，然后但最后我觉得我做的决定是对的。
出发这么多日，第一次营地这么冷清，第一次大家没有急着赶路。早上8点，已经过了一晚上，冷静了一个晚上，团队再次开会，希望事情有转机。没想到开会不到5分钟，事情更加恶化了。在8月3号的那天晚上呢，他呢就帮2个队友做了针灸，他的出发点是非常好的，但是呢这件事情让彪哥非常的恼火，彪哥呢就把他踢出去了，并且给他订好了回程的机票。今早上继续开了会，但是我没有想到事情更加恶化了。被他针灸的2个小孩也觉得，他们想为这事情担当，他们要仗义，所以他们也觉得他们也要离开。其实现在你可以偷偷的转过去拍一下，就是他们还在争执不休，所以现在已经12点了，现在是中午12点，我们都还没有出发，因为一个早上都一直在讨论这件事情，都希望可以劝服彪哥，但是后来发现呢，怎么劝都劝不了，于是队伍里面呢就产生了很大的分歧，有很多人都觉得彪哥他这样做法太严厉了，太绝对了，而且这一次出行的时候也没有制定好一个明确的规章制度，所以大家也不知道谁会在未来的路上无缘无故就触及到这条红线。整个团队好像就分成4分5裂了，然后不知道下一步到底应该怎么办。这事情真的挺严重，因为一个20人的团队就这么瞬间就垮了。难道我们的北极之旅就要停止在这里吗？我当然是希望我们大家都可以走完北极，这是一定要的，只是用什么方式走完，我觉得还蛮重要的。团队现在被分成了2边，五哥、彪哥、我和小吕是一组，是选择跟着彪哥。然后呢，Golden，还有 Leo， 还有阳光，他们选择自己走。现在队伍已经分开了2边了，这么下去的话，只能看看今天晚上，等大家开了一路的车，冷静了一整天之后，会不会有一个比较完美的结果。Jack 期待的完美结果最终能否实现？经过一整天的赶路，彪哥是否会做出让步？团队还有希望可以再合并吗？这个问题在所有队员心里萦绕了整整1天。如果冰川深海，那些风景怎能独享？雨却一片纯白，何必再管泛滥的色彩？越过这段荒凉，再向天地尽头张望。他正在等你来，烦忧消散成一缕光。去北极啊，我的朋友，去北极。分5裂，会不会有一个比较完美的结果？走完北极这是一定要的。那里面居然有水上游乐设施。这个地方我们今天露营这地方呢叫草原石，应该是以畜牧业为主。这种包开得非常结实啊！那边是马场，目标呢在远方，这个收获呢实际是应该在路上。